哎呀呀！哎呦，透视加锁头，你看。都不演，直接穿你，你手枪打你都不屑拿大枪打你，哪来韩国人啊？他妈都国人装的。都是手枪，看真屌啊，屌，牛逼！哎呀，谁是队长？拉出去啊！哎呀，我操！全锁头，我感觉都是一个挂，啥用呢？哎，不要枪！拉了19个了。呀！自动扣扳机的，你妈射速这么快，手枪，他就碰一下之后就自动扣枪了嘛。你看房子里这个敌 Death Hunter 这个傻逼他妈走路都会撞墙的，你看他，跟个傻逼一样的，你看他走位就知道了，傻的一逼。这种人他妈的他不开这个东西玩，就他妈的我们拿手枪吊打他，我跟你说。哎，这么好玩的吃鸡，外挂那么多。Position marked for close air. 他免费嘛？哎，透，妈呀！白痴，连西施都不会丢。看，真是太逼呀！还有幽灵皮肤呢，那个皮。嗯，我跟你说这种只要是2队，他打一队时间慢，另外一队来他就死定了，还敢爬楼梯上？操，这楼顶上还有这样的人啊？嗯？还有这种操作的？没有落下来，他妈身上有大枪的好吗？我们在跳伞的时候，他没打我们，已经给我们面子了好吗？没有，他们是后来开车过来的。我们跳伞的时候还没来。这不就是刚才被你们灭的那对，个？白幽灵就是打我的那个，哦，就是对啊，又回来了呀。其实他都不用开自瞄，看他走路就知道是快。正常人走路怎么可能走着走着感觉人在看另外一边，看墙另外一边的东西呢？这他妈的又一队人，3个人又杀了60个了。应该出个投票功能就好很多了。这种暴力的他妈的，10个人只要一投票，就把他给进攻了。放那外挂了，神仙打架啊！啊！这边也是好像，这边好像也是，我看出来了，能把他甲给打掉了，估计不是个善茬。看一下神仙打架。神仙打架吗？没有，不是神仙打架。哦，有可能距离比较远。而且这个是独狼，有可能非得是人家不是人家可能没有火力全开，这个逼他妈自瞄什么的火力全开的好，不演，人家可能想演一下，想不到遇到一个暴力不演的，是不是？哎，他把他3片甲都打掉了好吗？这个独狼。免费的又无所谓了，又分的。对，你看，但是有通行证啊，买通行证了。真是牛！过来就弹，过来就弹。哎呀！哎，不怕。普通人他妈的要确定人的位置在哪里，这个逼他妈的他都知道人在哪，他还不要秀一下，秀一下残疾人车在这里，哼！哎，现在下午还能大清打字，现在怎么又不行了？
下午我跟马克3人的吧，3人的才可以吧？一点都不慌，就跟你正面刚，一点都不慌。你看，看你，瞄完这里就瞄那，瞄完这就瞄那，除非你们3个人同时出现他的脸上，因为现在没有这样的人。他们只要3个人，我跟你说，他们只要3个人分开在一起，3个人在他脸上他就打不过了，总有一个会捞到他。你看现在打的都是一个一个出来的，好吗？哎，给你对被抛家了打，没有他自己太浪了，倒着开车呢。啊，来了。可以，人家还有复活的，人家都不慌，看到没？人家一点都不慌，人家已经知道下一个人在哪里了，好吗？哎，他有可能是故意送的，他知道这边只有一个人。哎，不对，他不是一个人。他那个视角，他妈的开透视那个视角，他们人装演的一点都不像，是吧？不演的，直接砍。然后他去找下一队了。你看，他们有多少人观战他们？一个是6个人在看，一个是7个人在看。看神仙打架，会不会遇到神仙对神仙？应该是没有。没有，有神仙的话，他们已经死了。自瞄嘛。拉枪实际上，你知道位置，拉枪实际上并不是说怎么样，是吧？他知道位置，他拉枪的话还是能做到的。瞄不到，因为他不知道人在哪里。有个人在看。你正常人你还要找一下人的，他妈的他又不需要找人的。有独狼受不了跳下来，受不了跳下来了。其实他们在上面不露头，他们是打不到他们。哎，一露头就死。爆头。都没有复活了，复活已经没有了，他们这里是能爬上来的。他们完蛋了。他怎么拿大枪了呢？他不是用小枪的吗？全是头，全是头啊！他死了。打的不无聊吗？这种战法，哎呦，这个也蛮凶的。神仙打架，另外一个是神仙。就是他们太浪了，他们觉得这里没有神仙，太浪了。我跟你说，他们浪出事，他要拿大枪了。原来这个人他神仙死了，他要拿大枪了。你看这个圈就死光光了，你说他们有没有残忍？杀多少个呀？杀36个，36加18，你要杀了多少？他用大枪了，他不敢用手枪了。哎，这个是个出来送的，还有一堆牛掰呀！赶快出去排队，等下遇到他们。队长骂人，谁是队长？他们为什么3排不去打3排的，来打4排呢？肯定是有人发现是挂人家不想跟他们一块玩退了。谁是队长啊？欢迎啊！对啊，我是队长。都他妈呀，个个都是云玩家。过去吧，好。